你们相信没有人的房间里面也会发出声音吗？给我们投稿者高王说啊，这个事情发生在去年的某一个晚上。他记得那天晚上大概9点到10点钟的时候，他躺在床上正准备入睡，突然一阵急促的敲门声传来，把他们一家人都吵醒了。全家人打开门一看，哎，原来敲的不是他家的门，是他隔壁家的门，而且用力敲门那个人还在喊：“你以为你不出来，我就不知道你在里面，赶紧给我出来！”高王他爸赶紧叫他别吵了，怎么回事哦？后来一问才明白，这个人呢是楼下的住户。他说他最近每天晚上都会听到楼上有人在打架，而且还是打得很激烈的那种。你说一天就算了，他最近每天晚上都会这样，因为实在受不了了，影响了作息了，所以才上来敲门了。他爸反驳他说不可能，因为隔壁已经很多年没有住人。我前天还问过房东，这里面是一个空房，怎么可能会有打架声音呢？应该不是这个房间里的声音吧？于是啊，他爸就带着他。到底是谁带着谁？于是他爸就带着他问了这一层的每一个其他的住户，都没有闹什么动静啊，那就奇了怪了。大家都劝住楼下那位啊，别敲了，可能是因为这栋楼啊是一栋老楼，这应该是楼层里发出来的声音吧，你可能听错了。看到这么多人劝他，楼下那位也没话可说，无奈的回去了。可这个事情过后的第3天晚上，又一阵急促的敲门声传来，这次敲的不是别人家的门，而是高王家的门。一家人又打开门，发现敲门的又是住在楼下那位。那个楼下的人很慌张的跟他们说，这个打架声又传来了，而且我很确定啊，这个声音就是那间没有人住的房间传来的。这高王他爸又对他说，怎么可能？这里面根本没住呢，好不好？我白天也没有看到有人进去啊，而且他们阳台根本就没有晾衣服，说明根本就没人住啊。现实一点好不好？住楼下那位非常的不服，不，你可能不知道，今天晚上那个声音啊特别的猛烈，我们家天花板上的灯罩都掉下来了。他爸开始有点怀疑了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楼下那位，我发誓，我要是撒谎的话，我就哑席。暴力哑席。于是他爸带着他走到房间门口，敲了一下门，依旧没人回应。他爸在他耳朵贴门上一听，高王突然看见他爸的眼睛瞪得老大了。他爸说里面有脚步声，可我们在外面无论怎么敲门，那个声音都不回应。最后一伙人啊，只能找来物业的人用备用钥匙把门一打开，在空荡的房间里面啊，一群大妈戴着蓝牙耳机在里面跳广场舞，而且房东太太也在里面。最后大家都搞明白了，原来是疫情期间啊，不能在广场上面聚众跳舞，所以房东太太带着他，所以房东太太带着她的好姐妹们啊，到那间空房里面跳广场舞了。因为住在楼下那个人有很大的意见，房东太太只能道歉了，我们以后换个地方玩了，对不起了。因为这个事啊得到了解决，所以也没啥问题的，很快就平息掉。可在这个事过后的第2天晚上，高王正准备睡觉的时候啊，听到他们家的天花板上传来了打架的声音。好家伙，真的换地方了。好了，本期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们身边有什么奇怪的故事，记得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让我帮你们讲出来。看完视频帮我们点个赞吧。好了，一声平，谢谢你了。